你这么乖啊，现在我昨天在幼儿园没咳嗽。没咳嗽了啊？然后老师今天也跟我说他在幼儿园也没有咳嗽。没咳嗽了。嗯，这两个小朋友吃了3剂中药之后，现在基本上已经不咳了，出汗的情况也好了很多。这两个孩子都是反反复复咳嗽，咳了很久，一上学就咳个不停，稍微一变天，一跑一跳，一出汗，一受凉，小孩子就咳个不停。妈妈很焦虑，也很着急，然后在医院被诊断为支原体肺炎、过敏性鼻炎。啊，舌伸出来，放下来。哎，对，舌头有这个嗯，就是很明显，它的前面都红了啊。对，这两个小朋友虽然都是支原体感染，但是两个小朋友舌苔不一样，体质也不一样。有个小朋友体质偏虚寒，体内没有那么多伏热；另外一个小朋友体内的热气比较重，体内的伏热比较重，但本体也是虚寒性质的。所以我通过辨证论治，一人一方，根据两个小朋友的情况不同，我调整了处方。整体的思路就是先止咳，先把寒邪先排出来，然后再立马调理脾胃。如果邪气没排出来，直接吃膏方，吃调理脾胃的中药，邪气补不进去，反而会导致小朋友上火，加重小孩子一个咳嗽。现在这两个小朋友都不咳嗽了，所以后续我会根据他们两个的情况继续调整处方，继续调理脾胃。